其实我觉得上海人还有一点就是要面子，嗯，所以呢他可能不会去夸下海口，嗯哼，啊，他只有自己能够做到他才会答应你，所以别人就会觉得，哎，就觉得可能有点小气，嗯，啊，另外就是我和童瑞鑫师哥呢一样，我是上海人，我爱人是北方人，对的对的啊，他在上海生活了20几年，而且他已经彻彻底底被我同化成上海人了啊，我已经变成妻管严。